暂时放在这里，不知道会不会记得。他们干嘛？那就是那时候去啊，然后我们就顺便去吃到饱的烤肉，我们就可以就看到有人可以烤肉烤到变成黑色的，那就说哎、欸、要不要吃？吃个鬼！黑色的肉怎么吃？怎么有癌症？我今天先不管，直接先换。他等一下要补货，哎，哎，谢谢大家，保持水中呼吸啊，这就是我需要的、啊。这耐久山也可以付啊，毕竟他没有保持，我们也可以弄上去。未来指日可待。Nice， 外焦内生那也能够烤出来，我也是蛮佩服的啦。这火要怎么控？没煤炭的，他就只一直在那个啊烤那个什么，那个什么，忘了叫什么鱼，反正吃鱼肉，嗯，啊鱼肉那烤就是一个。是给一个那种锅的啦，一个小盘啊，然后里面有汤啊，然后你就放在烤肉架上面，然后慢慢烤，就是绝对不可能烤失败的。然后从头到尾在那边烤，他又说那个鱼很好吃，我就说好，那你烤一个给我。然后等到快要结束最后一轮加点的时候，我就说，哎，你不是说那鱼很好吃吗？我到现在还没吃到，你是在烤什么？烤个鱼是要烤几年？他就说他也只吃一两盘而已啊，他都烤给大家吃。我想说到底那个是要烤多久，我看其他人吃的都蛮老的吧。不是铜盘烤的啦，就是像那个像奶油金针菇啊，烤奶油金针菇不是有时候就给一个类似一个瓮、然后上面锡箔纸包着嘛，然后你就放在烤肉架上，他就慢慢的去烤。拿那个多利鱼啊，他烤那个多利鱼，烤一辈子，烤到最后才吃到、我是还好啦，我觉得多利鱼，海鲜吧，我就还好，但我也是蛮喜欢吃那个夜市烤鱼，夜市烤鱼真的是，我小时候台北都没吃过。之前我问过哦，好像那时候也没有答案。台北是不是夜市就没有那种夜市烤鱼？觉得还不错吃，但它需要多人才可以吃，不然你会撑到爆炸。然后我们这个绿宝很多了。一起关闭我们的国家机器了，好不好？玩一直动摇，来啦！耐久三当然就哎，耐久三保护是尖刺二，这么顶，之前都只是做效果给你们看，你们就还嗨，以为阿小运气真的差。怎么可能？那我扣脸，我这边斧头奢侈好不好？直接效率二就好了，丝绸之处。马西厉害呢！我们还有要干嘛？想一下我们铁嘛，哇，这个我觉得换绿宝吧，那绿宝我们很多啊，
锁链装就丢一丢就好了。我们这是一个环保大海，好不好？不是，我们这个锁链装是环保锁链装，它丢到海里，哎，五分钟之后就会自动溶解，好吧？环保，环保，多么令人感动啊！哎，你们怎么每一个全部都挤在那里面？那个里面是谁？是不是我要的人？全部挤在里面，我要的人是谁？我都忘了，是你。学徒晋升晋升，噔噔噔噔噔，更多的锁链装 ，OK OK， 就只差脚胶了，还不错还不错。一样丢到我们的，一样把我们的环保锁链装啊丢到大海，哎，自动分解，优秀优秀。再等哈森等，这么快就要睡了？天还亮着啊！天还亮着啊！你是谁？这只嘛，这只。哦，钻石裤子跟脚胶可以哦，16颗粒吧，25颗，先换出脚胶。不是，你睡在哪里啊？算了，我跟你一起睡。想叫他起床叫不起耶。哦，钻石，哎，对对对对，你怎么上去的？哎，他起床，起床脱逃，哦，他是没有职业的哦，自动变有职业，好，那不理你了，没事啊，我们村民够多了。哇，起床脱逃大法也已经被学会了，哇，我的村民各种厉害呢。这边还没捕获，所以而且这边还有蜡烛哎，香氛的地方，他们还要离开，真是让我难过。那好慢哦，把我们的环保锁链丢一丢，然后那个宝饰可以再换啊，宝饰19颗。哎，宝饰换出来，哇，这我们都可以直接跟我们的脚胶合在一起，叮叮叮叮，哎呀，闪亮钻石有啦，裤子好像我们也买得起，我刚看我们还蛮多钱的，过来，谁？那只有宝二酷酷 OK 啦，我们不用每个都宝四啊，宝二就好了，宝二就好了，继续洗。好爽哦，村民。看看啊，哦，全套钻装。这样我们反而要耐久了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全套钻有了。那刚刚还附什么魔？不用附啦。我们是免费的 Diamond Chocolate 哦，有了有了。我们附那个啊，钻剑有没有？应该去附钻剑。可以的，开心开心，满意了，人生已满意，
接下来你们还有什么需要的吗？好像都没有什么需要了吧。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就是拿宝四书跟宝二，这个好像没办法变成宝四吧，对不对？我记得没错的话，钻剑也可以白嫖，就累啊，可以哦，那就之后再来。黄忘记我们要干嘛？盾牌，我们要盾牌，然后跟我现在碳很多。那又没木头了，我们再去砍一颗。这是事情做不完的，宝是可以直接盖上去哈。我知道水晶洞，但我没有木头，可以啦，可以啦。那不是小朋友，不会长那么快、啊。嗯，这年头小朋友个比一个高。砍砍砍！哦，有效率，确实舒服很多。好，走。二加二等于三，这我知道啊。重点是二加四会不会等于四？这是我想知道的。会就好，会就好。我们做个盾牌，好烦啊！好，走，火把，对，好，走。还要带什么？还要带个巧克力趴娃，还要带个什么？穿着巧克力的新的衣服，带着巧克力零钱包，准备就绪，让我们再去紫水晶探望。OK。措手不及的公章。幸运铁镐，等一下回家修一下，修理一下它，修理一下它有好处，我们的叮就可以慢慢的消耗、等到它出现裂痕就可以把它打掉。等一下我们这一趟不会吃很多，因为我们是全套Diamond chocolate， 哇，这也是蛮远的。来喽，紫水晶！哎呦呦呦，小 baby， 小 baby， 小 baby， 中 baby， 还有谁？我刚好长大，这大的有了。哎，我记得好像还有哎，马上直接回来看，大型紫水晶牙，大型、中型、
金醋已经最大了，所以我们要找到一个是有一点大又没有那么的大。小中大完全体四种，你是大吗？欸，是，所以刚好。哎呀，你看我啊，时间掌握度啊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剩下的时间可以来看看深板莓，这也是刚刚小小哥说很难拿的。那因为我们在比较深了嘛。